哎，瞎子，你可得把毕生所学艺术都拿出来啊！你可别糊弄我啊！哎，这，我这半条小命可都在你手里了，你行不行啊？我有个好闺蜜，从她身上学到不少。等会儿，咱俩关系可不一般啊！你这下手得轻点啊！这真是轻点。考虑一下。啊！真是倒霉啊！这不就受伤了？嗯，好了，这么快？哟，牙口够好的呀！你这是饿了还是要生了？哎，我勒个去！他妈狗屎运呢！哎，也就是你啊，平时丧到一定份上了，才能碰上这么好的运气啊！吃不吃？峰回路转，今天晚上有好吃的了，来，哎！哎！来，我们一起喝一杯。哎，总算跟大家一起看到雷城的样子，一路打怪升级。来，干杯！好人有好报，来！哎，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？哎，你看，什么呀？你看，喂，什么呀？这是？你看见吗？你没看见吗？哪有东西啊？那儿，我去！请，玩的尽兴！别以为长个大眼睛你就可以在这搞事情。胖姨，我给你上一课，你要感到三生有幸。别以为你是小哥的粉丝，我就对你手下留情。我给你没完，玩的尽兴。起来，来。丧辈儿，你立功了啊！这些尸体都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从这些尸体上看来，他们应该不是一直被泡在水里。刘嫂，你看一下水下面是不是有一条通道？小心点啊！哎，没事吧？怎么样？我看地下全都是尸体，那边有个洞口，洞口很深，应该可以通到别的空间。我跟你一块儿去看看。
么规定啊？怎么这么多尸体啊？这些尸体腐败程度不一，应该不是在同一个时间死亡的。依我看，这里就是雷城核心区域的入口。这些人呢，就是雷城历朝历代的朝圣者，他们带着心中的遗憾和欲望来到这里，没想到也都死在了这里。哦，原来是这么个平复一切遗憾。啊，死了，当然就不会想到什么遗憾了，是吧？哥们儿，啊，入口在哪儿啊？这么容易让你找到，他们就不会死了。大家谨慎行事啊！胖爷，咱不是找入口吗？您光这翻尸体算怎么回事？哎，我这看看有什么宝贝没有。你不觉得这平复遗憾风险很大吗？我这儿啊，看看有什么宝贝没有，我先揣兜里。他们这一会儿没准就一拍大腿就回去了，什么都没落着，那才叫真正的遗憾。你呀，还真是贼不走空。这帮人的遗憾都是没赚着钱吧？都是。哎，还真有宝贝！什么呀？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去吧。吴三喜，乔老板，我们所剩的食物不多了，要是再找不到入城的方法，物资很快就会耗尽。我们就顺着雷声的方向去找。雷声要去的地方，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。我明白了。也许我不应该出现在你们面前。也许我在哑巴村待了数日，今晚月亮又圆了。不知道为什么想起梧州的月，可能是想家了吧。没想到我吴三省也有今天，也有独自在外想家的时候。风吹得怪冷的，睡了。昨晚上梦到一大家子人，妈又当着大伙的面骂我。这次我不大生气，我听得出她嘴上不好听，实际上是在关心我，我也就没多言语。早上醒来，哑巴村又下雨了，我竟然想起妈在梦里的嘱托，带上伞出了门。连妈在梦里的嘱托都听从了，我可能是真的老了。
要往前，比记忆和伤。原谅我义无反顾。记不清这是我被迫找雷城的第几年了。杨大广病死了，吴学海疯了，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我最好的岁月就这样被荒诞的事情消耗殆尽。这个假气象队也快失去耐心了。下午，我终于说服了村民带我下地下河。我们在河边上休息，被水下的月光照醒了。成群结队的水母非常漂亮。想起文景说，他最爱看水母。他说他觉得它们是有灵性的生物。没想到今天在这儿被我一个人看全了。等我从雷城回来，得好好笑话笑话他。今天是小邪那臭小子的生日，临走答应他要一起过的，我肯定是回不去了，也可能永远都回不去了。小邪那臭小子肯定又在心里骂我，不过他三叔忽悠他这么多次了，他应该也习惯了，不会放在心上。他三叔这一生经历的波折太多了，只希望小邪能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的，别像我一样。如果我最后总要合上眼，沉睡般梦里再一次相见，请你别留恋。我知道你很收敛。要下雨了吧？我听明白了，嘿，这老天爷说让咱们赶紧进帐篷啊！哎，快点，快点。时间会流逝过去，你会有新的相遇。小邪，到雷城里去，活下去。就算你们都说不要往前，因为我不想被遗憾困住脚步。故事已结束，请别再挂念。
刘丧，刘丧，小三爷，我觉得刘丧有点奇怪，他自己走出去了，但是我喊他，他没有反应。没反应。嗯，走，跟过去看一眼。他跑到悬崖上来干嘛？无限，救我！救我！刘丧，把手给我！踩住石头！这是哪儿？你刚刚像梦游一样走到这儿，你不记得了？师妹，你刚刚跟他一样。你记得你刚才做什么？我做什么了？小白，啊，带刘丧回去。好，走。走，我们先回营地。哎，我们在温泉边扎营，假气象队的人纷纷出现梦游的症状。梦游中，他们都重复着一组古怪的祭拜动作。我查了资料，发现这是某种雷神崇拜里级别极高的祭拜礼仪。但他们为什么会在梦里做这种祭拜动作？哎，你过来，你看啊，这条线呢，就是地磁的等值分割线。本来呢，地磁的值是不稳定的，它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和太阳活动的周期发生变化。这种变化呢是不可逆的。不过据我观察，在我们所在的这片区域，在过去的几十年里，每到这个季节，这个磁场的强度都会恢复到初始状态。然后据我猜测，是附近的山体含有某种特殊的金属物质，并且是高浓度的，在特殊的太阳活动周期中呢发生作用，让磁场保持这种稳定状态。队里的地质学家推测，换句话说呢，这个可能是地磁导致的一种映射每现象。次在特定的季节进入这片特定的他说了一堆原理，这个磁场听不太它的影射原理都会发生作用。简单的说，把人类的就是我一切活动们这群人都记录下来，受到此地地磁的影响，再重复上一批来到这里的人的动作。所以他们的动作只是上一批人在这里的一些映射。也就是说，上一批人在这里进行过雷神祭拜活动。这种祭拜是不是和进入雷城中心有关？这个地方确实有问题，我们每个人可能都会出现梦游的情况，一定要相互看着点。
先别叫醒他们。其实悬崖只是挡住了他们的路，他们真正要去的地方是集市地。三叔推测，只要拜了神像，就可以打开入口。没想到意外发生了，假气象队的人祭拜雷神像后，惨死在了神像脚下。他是不堪忍受痛苦自杀的。哑巴村兄弟告诉我们，这些神像应该是个迷魂阵，之中只有一座是入口，拜错了雷神像会有危险。不对，他阻止咱们！哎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哑巴，你打我！是我太大意了。这些神像其实是一个迷魂阵，只有一个神像下面有入口，必须要拜对神像才能进去，而且只要拜错了，马上就会丧命。这也太悬了吧！四妹，哎，回活，要不是我动作快，咱就拜拜了。这么重要的事儿，这笔记里没记录吗？不在手上。这是赌博呀！我分析分析。8个神像，咱们6个人，这人不够死的呀！你歇会儿吧。找到了。好的。中奖了你！这应该是什么机关？我用匕首帮你解除。小心点啊！慢慢抬脚。好，应该没事了。哎，这金雷大宝贝！胖子，先别动。这是一个金刚门，应该有机关。金的，
是不是拜一拜啊？先找一下机关啊。这金刚的右手是反的。真是，瞎子这眼神够好的呀！我给你掰开啊！反的呢，我再给你扭一下。哎，怎么样？我可以吧？哎，别进去，快跑！走了，快！这个太多。还有10秒，这家伙好像是空的。来了，快来了！怎么样？好了，好，1、2，走！快进来，快！快出来！快出来！要不你炸了吧？不要别炸！爆炸会引起连锁反应的。你丫还会训蝉呢？什么玩意儿这是？哎，这有一个，快跟我玩一下！快点！一般人玩不了。什么一般人？我又不是一般人，死！这个东西叫角蝉，喜欢生活在阴冷潮湿的地方，对声音特别敏感。刘桑，这就是你刚才哨声起作用的原因。哎，你听，那个哨音还在。我想吃炸知了，这雷城是个大复读机呀！我还想吃大腰子，走。这是什么？是塔吗？这些建筑群比塔更大、更粗糙，应该是属于雷城的另一种附属建筑群。很久以前，这儿应该发生过很大的地壳运动，所以有些建筑被掩埋在地底了。长年累月，上面就掩盖了很多尘土。就在这里。这柱子上面的图案好奇怪啊！像是洗浴中心的柱子呀。这些柱子应该是某种装置。刚才胖子喊了一声，声音就在这里面流窜。我猜，
这些柱子的结构就跟欧洲的管风琴一样，是靠空气的震动来当簧片传递声音的。哎，三妹，你过来听听。哎，三妹，哎，我怎么碰瓷儿啊？这是，我没这么的呀。三妹，刘四，哎，三妹，刘四，三妹，三妹，哎，你看，脚插进他耳朵里了。进耳朵里了，哪儿来的呀？上边，什么？上边，上边！哎呦我去！快追上！追上！追上！谁说胖爷我玩不转这哨了？他妈有这哨你们还敢造次？快给弄出来！怎么这么多？